耶稣就是道路、真理、生命。早晨，让我们坦然无惧来到耶稣的面前，全心的来敬拜他。哈利路亚。主，你是光明，照在黑暗里，却因你怜悯，显明你旨意。主赐我生命，恩典与真理，成为神儿女，活出你心意。神自己拯救我生命，荣耀君王尊贵羔羊，不惜代价全献上，我救主降临，将生命气息吹入我心里，进入你爱里，永恒的同在里。主，你是光明，主，你是光明，照在黑暗。救赎，使我们能够坦然无惧来到你面前。主啊，你就是那真光，今天早晨要照亮一切身在世上的人。主啊，你要带领我们出黑暗入荣耀光明。耶稣，我们向你献上感恩，献上祷告，谢谢你拯救我们的生命。主啊，你的宝血为我们而流，你的生命为我们而流。主啊，使我们能够有新生的样式，主啊，能够有新的盼望，有新的生命。耶稣，早晨再次抬起头来仰望。我救主降临，
君王，我们感谢你，主啊，谢谢你为我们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愿一切的荣耀、颂赞、爱戴都归给你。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天父，我们要来仰望你，因为你是唯一的道路、真理跟生命。主啊，让我在一切的事上，我都要单单的来仰望你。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阿门，阿门。我们来读约翰福音第十四章第六节。耶稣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借着我，没有人能到父那里去。”耶稣是历史上最特别的一位。耶稣没有写过一本书，也没有建立一个王国，他也没有带着什么士兵攻占一块土地。耶稣的一生非常平凡，他降生在马槽，成长在这个拿撒勒。那么你看到他一生活动的范围都没有超过巴勒斯坦，所以其实耶稣就是这样平凡的人。到了30岁公开服侍，服侍了3年半就死在十字架上。按人来看，耶稣就是一个很平凡的人，甚至是一个很失败的人，才服侍3年半就被挂在十字架上。但是耶稣所带来的影响力却远远的超过我们想象。耶稣影响了音乐，耶稣影响了建筑，耶稣甚至影响了第一所大学的成立，耶稣也影响了科学。所以如果我们到欧洲去基督教文明的国家，如果把耶稣的元素通通去掉的话，那你就真的不知道你要看什么东西的。因为离开了耶稣，好像艺术也不是艺术了，音乐也不再是音乐了，建筑那就更不用讲了。今天许多的欧美的，特别是欧洲的这些古老的美丽的教堂，通通都不会存在的。所以耶稣自己很特别，他自己说自己是神。在历史上，自己自称自己是神的其实也不在少数，但大部分都是神经病所以就是才会自己说自己是神你跟人家说你自己是神，这是很怪的事情。但是宣称自己是神而真正能够影响全世界的，那只有耶稣基督，从自古以来只有他一个人。所以难怪神学家C.S. Lewis 会这样说，耶稣如果不是神就一定是什么神经病。但是我宁可相信耶稣是神，因为从来没有一个神经病他改变了一个世界，影响了人类的文明这样的深远。耶稣他自己，他宣称自己是神，这是让人震撼的事情。今天我们读的经文，耶稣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这个也是一个让人很震撼的一件事情。没有人会这样说我是道路、真理、生命的。我们可能让我们明白，相信耶稣不是相信一个 SOP， 也不是相信一套哲学，也不是相信一个理论，甚至也不是相信一个信念。我们所相信的不是一个方法，不是一个理论，不是一个信念，我们所相信的是一个又真又活的耶稣今天你不会有第二个人在讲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不会有人这么夸张的这样讲。但是耶稣说我就是，耶稣说我就是道路、真理跟神明。我们所相信的不是一个理论，是一个又真又活，直到今天还影响着全世界，是活着的耶稣。所以耶稣说我就是道路跟真理跟生命。那么什么是道路呢？当我们谈到道路的时候，就想到说我们要去哪里如果我要去高雄，那就很多的选择了，你可以坐高铁你可以坐火车，你可以骑脚踏车。耶稣说我就是道路，某种程度好像说我就是高铁我就是铁路我就是高速公路你借着我可以到高雄。那么这个是很特别的一个讲法，也就是耶稣就是在我们的生命中，耶稣就是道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当我们的人生从有路走到没有路，我在服事的过程里，
常常看到很多人的生命真的是走到后面，婚姻也没有路可以走了，不知道该怎么办，怎么维系下去。很多时候我们的工作，我们的事业也来到一个尽头，已经不知道该做什么，已经不知道可以做什么，所以来到一个没有路可以走的光景。有的时候我们跟儿女的关系也是一样，看到自己的孩子就不知道该怎么办，能做的也做了，好像不该做的也做了，但是孩子还是一样，我们的亲子关系无路可走。但是当我们人生来到一个无路可走的时候，你不知道该做什么，你不知道该往哪里去，但是你很焦虑。你读到这句话，耶稣说，我就是道路，没有错的，耶稣就是道路。当你无路可走的时候，你怎么办呢？做耶稣要你做的事情，做耶稣喜悦的事情。该聚会好好聚会，该读经好好读经，应该要服侍好好的去服侍。当你什么都不能做的时候，就做耶稣要我们做的事情，那么耶稣喜悦的事情。在我生命中有好几次人生走到无路可走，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但我就是认定了耶稣，我就是读经祷告聚会服侍，做我可以做的，做耶稣喜悦的事，就这样做。可是在这个过程里，神很奇妙，耶稣说他是道路，耶稣还真就是道路。当你这段日子继续的等候神的时候，你看见果然神就很奇妙的 为你开了道路，就在这个过程的当中。所以无路可走的弟兄姊妹们，我要鼓励你，因为你可能现在不知道该做什么，可能 也不知道能做什么，现在你就是好好的来服侍神。该聚会呢好好去聚会，该服侍呢好好去服侍，应该要祷告呢好好的祷告。那么在这个时间里面，你已经无路可走的，你做的每一件事情都要很小心，你不要挖东墙补西墙，你不要自作聪明去做一些奇奇怪怪的事情。你既然你不能做什么，就不要做嘛，去服侍啊，好好聚会啊，好好祷告啊，去问教会有没有可以怎么做的啊，那么好好的支持你的牧者啊，就是这些事，这就叫做道路。当你这样做的时候，神自然而然按照他的时间表，神一定会为你开一条你完全想象不到的路。所以在箴言三章五到六节你要专心仰赖耶和华，不可依靠自己的聪明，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认定他，他必指引你的路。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当你无路可走的时候，你的每一步你都要很小心，免得你真的走错路，自作聪明。你要认定神，要认定神的话语，你就是做神所喜悦的事情就可以了，剩下的你会经历到一件事情，耶稣说他就是道路，耶稣真的会道路，他会为你开一条又新又活的路。那么耶稣也说他就是真理，耶稣说我就是真理。那什么是真理呢？真理就是真实的意思，如果你按照真理的话去做，那个结果就会像真理告诉你的，好像一加一就一定会等于二，你不会意外，你只要照神的话做，真理就是真实，你就一定可以经验到神所应许的。那什么叫做谎言呢？谎言就是半真半假，有一部分是真的，有一部分是假的，好像黑心油一样，一半是真的油，一半是什么假的油。你知道这个谎言就跟假药就跟假酒一样，吃多了是会生病的，如果你吃多了不仅并没有好，反而会没命，因为那个你以为是真的药，结果它是假的药。这个世界充满了谎言，我认为21世纪最大的谎言就是人本主义。人本主义就是认为你只要你的欲望可以得到满足只要你可以做你想要做的事情，那人生会进入到真善美的光景里面。很多人真的这样相信，他认为说只要一个人受好的教育，所有的欲望都可以满足，他可以做他想做的事情，生命就会进步到一种真善美的境界。你知道谁最容易受影响？就是那些年轻人最容易受影响。
所以你鼓励年轻人啊，你就做自己啊，想做什么就去做啊，啊，不要管别人的感受啊，你自己开心最重要啊。那么，然后你就是尽量去满足你的欲望啊，不要想太多，你很快乐，人生就会完美的。你真的这样相信吗？你真的这样相信吗？结果很多很多的年轻人真的就以为人生真的是这样，最后染上了毒瘾，放纵情欲，还生病了，最后这未婚怀孕还堕胎，你知道搞得这个自己的人生乱七八糟。那是因为他相信了世界的谎言。耶稣说他就是真理的意思，就是你要相信耶稣，你才会明白真理。这不是知识的问题，学历的问题，不是聪明的问题，而是如果你不认识耶稣，你就不认识真理。亲爱的弟兄姊妹们，早上我挑战你，没有路走的人，我要对你说，耶稣就是道路。活在谎言中的我要挑战你，你不认识耶稣，你不会明白什么叫真理，你没有活在真实的里面。生命中最重要的是耶稣，有了耶稣就有道路跟有真理。好吧，我们一起来祷告。第一件事情我们要祷告的是，为我们中间有许多没有路走的人祷告。耶稣是道路，相信他你就有路走。我们一起同声的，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耶稣向你来祷告，耶稣你说你就是道路来祷告，你就是真理，就是生命。耶稣今天早晨帮助我们，主啊，为许多没有路走的人我们祷告，我们仰望你。耶稣让他们遇见生命真正的道路，为他们让他们遇见生命主啊，你说我们要在敬畏耶和华的夜晚，让天使来指引我们选择的道路。耶稣今天早晨帮助到许多的主啊，在的话语找道路的引导的，耶稣让我们生命当中在沙漠中有路，因着你有道路，也会开始走在一条又新又活的道路上。耶稣，我们祷告你，主啊，早晨为着那些无路可走的人来祷告。主啊，帮助我们能够谦卑降服在你的面前。主啊，把生命的主权要交在主的手中。主啊，求你掌管我们的生命，因为你说你的道路高过我们的道路，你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主啊，帮助我们不要筹算自己的道路，乃要让耶稣来指引我们的人生。耶稣，我们祷告，主啊，因为当我们相信主啊，我们相信耶稣基督基督掌管我们的生命，我们的生命必定会在旷野当中主为我们开道路，沙漠中为我们开江河，我们的生命会走在一条又新又活的道路上。谢谢耶稣。是的，主，你说谁敬畏耶和华，耶和华必指示他当选择的道路。耶稣，今天早晨我们为许多正在寻找道路的人向你祷告。耶稣，你指示他们，指引他们生命当中正确的道路。主啊，让他们在你的面前能够有满足的喜乐，让他们在你的恩典当中有永远的福乐。主啊，今天早晨引导凡在你面前没有道路的人，主啊，正在寻找道路的人，耶稣，你就是他们的道路。今天早晨为他们指引一条主啊清楚的方向。主，我们感谢你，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门。我们需要为许多的年轻人祷告，因为这世界充满了谎言，为年轻人都能够遇见耶稣，能够走出谎言。我们同声的开口来祷告。我们的父，我们知道你，主啊，主啊，你是创造的主，主啊，你的神性是明明可知、无可推诿的。主啊，求你除去这个世界用许多的谎言来抢走我们里面的平安，抢走我们里面的信心。主啊，主啊，求你再一次恢复我们。主啊，叫我们的信心是坚定在你的真理、坚定在你的话语上面的，是有根有基的。主啊，主啊，求你帮助我们，当我们的生命建立在这样子的一个信心上面的时候，主啊，你就将那属天的智慧赐给我们，叫我们真的生命完全的进
浸泡在你的真理里面。当我们的生命被真理来充满的时候，那个谎言就显出来，它不是真理。主啊，求你将这样子的恩典赐给许许多多的年轻人，他们陷在这样子的谎言的里面，他们没有办法分辨真理和谎言。主啊，求你将那个属天的智慧、属天的信心浇灌在他们的生命里，当他们与真理相遇的时候，他们的心就渴慕你。主啊，你就充满他。谢谢主。主要我们为这么年轻世代来祷告，求主耶稣让他们不要受于网络上面，不管是 Facebook 或是 Instagram 或是那些 Twitter 上面所发生的事情被认同而感觉到心满意足。求主耶稣帮助他们能够认识主耶稣唯一的真理，他们要告诉他们所有的生命是建立在真理上面，而不是那些谎言上面的。求主耶稣 让他们有个智慧去明辨。谢谢耶稣，这样奉你的名祷告，阿们。第三件事情，我们求主来复兴他的教会。教会在哪里，哪里就会有道路、真理跟生命。教会在哪里，哪里就会有盼望。我们同声的为教会的复兴同声的开口来祷告。耶稣，教会在这里，主耶稣基督，教会能够来寻求你，求你来有智慧，求你来带领，求你来引导，让教会像聪明的人一样，把强子建造在他身上，公义来说不会倒塌，让我们的教会都是建造在磐石上，一切全是从你那里生出来。谢谢主，谢谢主。前人故事人来到你面前来祷告，把众教会交在你的手中，让教会连举于耶稣基督的身上，让教会可以像聪明的人一样把房子建造在磐石上，让教会是建立在基督的磐石上，阴间的权势是不能胜过他的，让教会的福音透过主能够传扬到地极，到每一个有需要的人身上。谢谢主，谢谢主，你建立教会在这地，做光做盐，成为世界的帮助，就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阿们。天父，我们感谢你，求你今天早晨福音要临到每一个人的身上。耶稣就是道路，耶稣就是真理跟生命。主啊，祝福早上每一个人都要遇见耶稣，奉耶稣的名祈求。你的爱降临，牺牲自己拯救我生命，荣耀君王。